稍微了解一下，这比较其次哈。那再来的话，还有一个所谓的泛型哈，就是多了一个所谓的泛型集合类别。那这个地方的话呢，有点类似像 C 加加里面的样板哈，然后新增一些编译阶段的集合这个物件哈形态的检查功能哈，可以减少程式码中这个取出集合物件需要大量的形态转换。也就是说等于是集合物件的再更进阶叫泛型的集合物件哈。那里面的话实际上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可以建立一个什么所谓的 hash sort 的一个set 的一个物件哈。然后因为存入的是 object 物件，所以我们可以怎么样呢，可以存入 byte float string 的不同，就是说旧版的是用 object 了哈，不过 object 的效能稍微差一些些，所以之后的话改版之后，我们可以存入我们需要的资料型别。那我讲过就是说这个物件里面呢，你可以存放不止一个，它可以存有点类似像资料库的这样的形态哈，然后我们可以针对我们的需要去做存取。那后面的话我们直接来看一个实际上的范例好了，这个跟针对 hash set 的这个类别哈，假设我们今天要使用它该怎么做。这个十之六之一的话，这个部分我们来看一下，基本上这个范例比较好理解，直接针对我们要的这个来做哈。首先的话呢，第一个就是说我们宣告一个 hash set， 那特别注意就是说呢，后面呢如果说你要放的就是一个集合嘛哈，一个集合的话，大量的 string 的话，记得前后用什么，用小于跟大于这个把它刮在那里面，放一个你要放的一个。这个资料型别，比如说我里面要放大量的 string 的话，然后后面的话建立一个这个叫 hashset 的物件，物件名称的话，比如说叫做 hset， 后面也是 new， 关键字的话后面记得就是 hashset， 然后记得要把它后面加一个小于大于，再加上一样要加一个什么呢，小括弧，那当然这小括弧里面没有传参数，不过一定要，所以它的结构比较特殊。有点像是就是多了一个这个小于大于哦，把它挂在这个地方。那这样的话呢，就建立一个 hashset 的一个就是一个集合的物件，集合物件。那这个集合物件可以做什么呢？比如说我今天呢要放大量的资料，比如说像 name0 它是这个蔡依林，然后 name1 的话是王心凌，然后预设值我们可以检查一下是不是空的，因为里面是空的，所以会返还是什么呢？返为 true， 所以检查的话就是用这个方法 is empty。好，那再来的话，我可以用什么方式去放进资料呢？其实有点类似像资料库，你可以用 add 的方法放进，比如说放一个吴老师进去，好，然后放这个蔡依林。